调查就来了，今日将针对演艺圈10名已婚的男明星进行调查。在昨天节目中，来宾爆笑的表现令人印象深刻，来回顾一下精彩内容。他会觉得我喜欢哪一个？他自己，你到底有多不会玩游戏？觉得他可能会选17号吧。17站起来我看一下。他站起来后，我才发觉他没有那么高。那你站起来给他看一下，看你。旭哥，你还比他矮。38。你怎么应该坐着都看得出来腿长吗？有，他膝盖一直撞到前面的两个。除了男明星们相互的预测，也将访问50位圈内女明星的看法。而今天节目有哪些更精彩内容？投票结果又如何？千万别错过喽！其实你刚刚攻击侯孝明的长相，我想问这里的妹妹，她如果跟潘若迪 PK 长相的话，你觉得 PK 长相论脸还是说连身材都就论脸？论脸那很难，因为你刚刚攻击侯孝明的脸，所以你觉得50个妹妹会站在你这边吗？我觉得台湾很多，对不对？怕什么呢？台湾很多女生会怕轮廓太深的男生，因为他又不是真的外国人。就是会让你自己也很矛盾啊！到底是侯孝明跟潘若迪两个人对你来讲，哪一个比较不吸引你呢？我觉得是潘老师哎。真的吗？可是潘若迪身材很好，潘若不是他只讲脸，就只有脸。潘若迪被很多人认为是好看的，因为轮廓深，被很多台湾女生觉得漂亮之类啊。可是在我那个年代，人家会这样，可是现在不会觉得。现在是你现在忙成这样，你现在自伤身世了，对不对？不是不是不是，我是 OK 了，因为他又长得太明确了。侯孝明好像就随便就可以忘记，而且就比较不会有那么没有杀伤力，没有杀伤力，好像都很忘记，好像两个都没夸到。好，五十位妹妹，那个我的问题哈很简单，就是不要管身材哦，只有脸部哦。就是潘若迪跟侯孝明两位，觉得潘若迪比较帅的举手好吗？对哇，这样算，赶快点。觉得侯孝明比较帅的举手。侯孝明伯仲之间吗？差不多，侯孝明哥比较多，有多那么两位而已啦。是，所以的确各有市场，不算是太明显的胜负哈。这观众一定很想转台，为什么要？好，所以呢，刚才我们讲到说侯孝明本来有人认为他在前三名，结果他就是跑到后面去了哈。所以前三名会多出一个人来的话，侯孝明把位置让给谁了呢？阿贝，你找得出来？你想得出来吗？阿贝，我觉得阿贝形象很好。我觉得是 Jason。你觉得是 Jason 吗？Jason， 没有人觉得是阿Ben吗？三名呢？我觉得阿Ben跟 Jason 都 OK， 都有可能，因为他们结婚真的都变了，对，都变很多。所以请问，觉得前三名，因为侯孝明被挤掉了之下，前三名会有阿Ben的，你们举手好吗？觉得前三名会有唐志忠的呢？我也举手，我也觉得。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三名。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三名到底会是谁呢 ？Jason 或者是他？再看一下马蜂。马国碧，你到前面，你把谁挤到后面去了？真的是没有料到哎，马国碧第三，还是说他感觉比较好操控？我不了解，因为其他本来应该在前面的人可能负分多了一点，就输掉。那你要不要看一下哪些人选？好，好，我们来看看选马国碧的人是哪些。我最想嫁给马国碧。因为呢，他感觉好像很疼老婆，而且好像又还蛮有趣、很幽默的样子，所以跟他在一起应该会很幸福、很快乐。马国碧碧哥，因为啊，我觉得在现今社会当中啊，有谁可以像他一样为了老婆烧炭自杀？这个不是极品啊，也太神奇了！中一挂，中一挂，不要理他，不要理他。李维维会故意讲他不。不是这样想的解答案。可是讲真的，李维如果被李维维投到，他一个人可以抵大概5-6个。因为他在李维维分数很高哎。因为刚才旭哥看到李维维的时候，有赞叹出来。对啊，我一直讲李维维，李维维，超漂亮，会投你耶。所以李维维怎么会投给马国碧呢？对，我也很奇怪，我很惊讶，我很惊讶，你在这10个当中得到李维维的。对，我自己也吓一跳，厉害啊！徐中恒，你觉得你在哪里？我觉得啊，你刚刚是第几名？我刚刚第7名，那我可能是第7名。
不可能有啦，不要担心，就是我啦。因为我觉得现在就是女明星访问女明星这个标准，已经大家有的是都开玩笑的讲啊，或者是不会太认真，所以说不会。徐总，我对女性，我不认为一定是前，我觉得是一二，不要太客气，应该是一二。男人代表，因为我太太对他就觉得说，他每次都讲，你看徐总，又没访问你太。是没有，但是问题是你相信女艺人的心理都差不多了。对，那男。而且你色泽那么特别。对呀、啊，对不对？我就是想，找不到了。我就是想帮你问一下这件事情，就是，对啊，请问五十位妹妹当中喜欢橘色的男生的举手。以公仔来说，这是限量版。谁会喜欢橘色的男生？过年很喜庆啊 ，Tangerine 啊，下一步阿凡达可能就是橘色的，谁知道？所以秋恒觉得自己不一定在前面了。对，因为这个真的是太难讲了。Okay, 那你觉得，如果照现在这个走势的话，马国碧是第三的话，第二名会是谁？第二名我觉得有可能是唐志忠。阿贝，你也觉得是唐志忠赢你吗？我觉得 Jason 可能在一二名。嗯，我觉得， okay, 对，因为婚后形象他比你好，是不是？对。因为他婚后都拼命接一些活动主持、啊、然后一直往内地去发展，就是一直在赚钱，一直在赚钱，感觉像他是对家庭是很负责任的。嗯，对。然后他的长相也算是帅哥吧？嗯，是。对，当然。高山峰也觉得是唐志忠吗？在第二？我不觉得，对不起。他觉得他自己的，觉得。你觉得我第一吧？我觉得我们两个就是争一二了啦。这个是真的好妖怪。我们来看看第八名吧。好，我们看看第八名会不会他们就是其中的徐一到其他？为什么？为什么？不秀的不太一样、啊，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的那些，差很多哎，怎么会差这么多？唐志忠，你是不是？谢谢。我先开玩笑的，访问女明星。唐志忠是不是觉得自己有点没有被看见？你婚后的改良？因为有之前上节目，可能我讲的一些话，伤了他们还蛮深的。然后你也知道那种酸葡萄吃不到说葡萄酸的。现在在发脾气吗？哪些女孩子？让我看看他们到底是谁、啊。我们把唐志忠的票数播出来吧。唐志忠，他因为感觉他好像很花心，就是抓不住的人啊，就是还是感觉很花。我每天睡醒都要赶快想说，哎，他还在不在我旁边？是不是有女生偷传简讯给他呢？觉得好紧张哦。所以我觉得唐志忠跟他嫁给他，他可能会有一点点辛苦。唐志忠可是投给你正面票的女生当中，有一票还蛮不错的。谁是吗？安心雅。哦，一个比他们加起来三倍都可以。潘第二叫潘什么？潘慧茹。潘慧茹。怎么在我的圈子里面？他是潘若迪的妹妹。好，那所以看起来今天的那个女明星的票数有点难以预测哈，就是跟我们想的都不一样，唐志忠又跑到后面去了。对，那曲哥应该还是在前二吧？嗯，我觉得曲哥哇，我一定认为我是在前二，对啊，后面的好像已经差不多了，四五对啊，没有什么人在四五跟九十，那我有可能有机会是在对你还能输给谁呢？因为我没有听过任何人讲你坏话，哎，是哦，你的身体也是橘的吗？没有。哎，妖怪，我们看第二名吧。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名会是谁，会不会是曲哥呢？请看，曲哥的正票蛮多分的。好，我们看一下投给曲哥的。我最想嫁给曲哥，噔噔，曲中恒大哥，曲哥，曲中恒，曲哥，曲哥，曲中恒，曲哥吧，曲哥。因为曲哥一看起来就是一副很好欺负的样子。好像很疼老婆，那如果嫁给他的话，应该就可以当个很幸福的大女人。那个影帝的关系，所以呢，如果对他觉得生活已经开始失去兴趣，有点乏味的时候，就可以请他扮演别人，譬如说叫他扮演muscle 男啊，或者是性感的，就是很爱扭屁股的小 gay 啊，我觉得应该还不错。生活夫妻当中，生活当中会多一点。刘坚这一票不错啊，刘坚老师应该蛮令你开心的吧？哇塞，刘坚会投给你，你有想到吗？没有哎，他平常跟你有特别熟吗？也没有啊，就是只有来上节目而已。OK， 他会不会想说他的颜色做成五衣很好看？那国标就穿黑衣服，哎，国标的衣服哪有橘的，对不对？
吴一佩这一票也不错，因为吴一佩最近很强势。我也没想到吴一佩会 投给我，而且好像不少小妹妹，像小小鱼这种小妹妹都对，小小鱼还有 Apple。嗯，对，怎么会对啊？可是你是蛮值得喜欢的男生哎，真的吗？对啊，所以我每次来你说橘，没有就觉得开他玩笑，就是他也可以接受，然后听他的话你也觉得甘愿，是，他不会太啰嗦，所以不错啊，口碑很好啊，蛮意外的。好，那我们剩下第一名、第四名、第五名，还有最后两名，九十，周一鸣辉哥了，你在哪里？没关系啊，我如果能第五名，我觉得已经很满足了。我自己是这样，你希望第五是不是？这样 OK 了啦。我觉得他心里是觉得自己是第一。没有没有没有，我从来没这样，我认为是区中人第一啦，至少也是第四吧。那我觉得我一直就觉得我在中间这样就可以了，我觉得不要吊车尾，不要最后这样。好，国碧现在有心情谈论别人了。对啊，你这么前面的，想出来收了一口气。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五名哈。好，我们看一下第五名是谁，请看。黄鸡尿周打公开，蔡康永当场发怒。小可对你很提防吗？没有，他很放心的。像比如说简讯干嘛的，我们手机的密码都是一样的。那电话响了干嘛，他就直接拿给我，他也不会看。可以设定的不显示啊？可以吗？这样子，你们俩把我讲的很邪恶，我不知道这件事啊。不知道吗？晓得哎，别人被你们解析是吗？对呀，你们去设定那边设定就好。你说按什么？看一下第五名。好，我们看一下第五名是谁，请看。哇，居中，如你所愿的就是在中间。我们看阿Ben的票数，应该就阿Ben吧。因为觉得他看起来好像很会逗女生开心，那这样会比较没有安全感一点。阿Ben的话，我觉得，因为他之前真的是绯闻有点太多了，然后造成他形象感觉有点不太好。于涵妮跟武如跟你熟吗？不熟，所以都是根据报纸或者对，可能吧，对。所以你碰到现在女生对你还有这种提防的态度吗？我现在碰到的女生，基本上只要在外面遇到的话，她们都会给我一个很亲切的笑容。嗯哼，对，那可能那个就是没有对，就是我对她们来讲没有什么杀伤力。OK， 对，没错。小可对你很提防吗？就是没有，她很放心的。像比如说简讯干嘛的，我们手机的密码都是一样的。那电话响了干嘛，她就直接拿给我，她也不会看。那我们也不会去互相看对方的手机这样。他坐月子的时候，你有跟他住一块吗？有住一块，住一块。对，说去吃饭，为什么都去那么久？没有啊，吃饭就吃月子餐啊，我觉得吃月子餐。对，你到底想怎样？你们的手机都设定为有人来简讯什么，都会直接显示在页面桌面上吗？可以不会这样，可以不的吗？可以设定为不显示啊。可以吗？你们知道可以吧？可以，不知道。你可以设定为不显示啊。你是说是连声音跟显示都没有吗？你也可以设定为没有声音，然后也可以设定为不显示在桌面上。然后等到你一天结束再检查到底有没有简讯，是不是？你可以设定震动，然后听到一点震动，然后待会儿再进去查你得到了什么讯息。哦，这样子。你们不要把我讲得很邪恶，像你们都不知道这件事吗？真的不知道，你们都不知道吗？晓得，别人被以为简讯是吗？对啊，你们去设定那边设定就好。你说按什么？来，开一整集，把你们七个不，你们会吧？为什么要这样呢？是发现说显示在桌面上很不好，对不对？不是，是因为我们家管很严，然后我们家只有一个小孩，我妈会去看我的手机，对，所以妈妈看到有简讯，她就会按一下。我妈会直接拿起来说：“开给我看。”对，所以不要让他知道有简讯进来比较好。有一次，对，因为有一次我试图把手机带进去浴室，我妈就说：“你裤子里面塞什么？”对，哎呦，所以是像挖金矿的工人一样，就离开那个空间就要被检查。血钻石，他们家还有那个感应器，有没有金属的？你们十位是假装不知道吧？有人设定没有？真的不知道，只要打出去可以了。可是知道之后会立刻设定吗？回家也没差呀。我是很好奇啊，所以因为真的会困扰吧，就动不动桌面上就显示出来谁传简讯进来，或者是 WhatsApp 进来。以前会，但是我现在结婚真的都不在乎，而且我的手机也没有上锁。我跟我太太。可是你们会允许老婆看到有简讯，然后去按一下看里面的内容吗？没关系啊，你不允许没有，她还是会看的。对啊，你越不要她，她越要。邱永恒，你有逮到过 Vicky 在看你手机？对对对对。
也算逮。是你进洗手间的时候吗？对，然后洗手间出来，他把那个手机这样。很急的范围去，所以他还是会担心你不高兴的。对，但是其实我不会啊，随便看啊。但是他看，你干嘛不安慰他说你就随便看，不要担心？没有，我就是笑一笑，表示我不在乎，然后我就走出房间了。所以你没有警告他说没有下一次了？没有，没有，没有。可是他到现在应该还是会偷偷看。这是演戏啊？什么叫笑一笑？就太太这样放，然后这样。这样子，因为你至少要说你干嘛？动作太滑稽了，我笑的是这个，你知道吗？对、啊。那你倒过来看他的吗？没有，我从来不看他的。你们都不看太太的手机？会看。你的看是有经过他同意的吗？没有，有，但是我看完会跟他讲，我有看你手机，因为。为什么呢？因为如果我不跟他讲，他到时候他不知道我看过他这个简讯，他就忘了。可是你干嘛看他手机？因为他看我，我也看他。你们这种关系健康吗？觉得彼此互相不要有任何隐瞒，其实没什么不好、啊。那看到，如果这样就表示他一定不会让可疑的事情发生在讯息里面嘛？因为他知道你要看、啊。没错，因为他整个手机就会变成是假的内容。对，以后就是他的那个重要讯息，他就会用邮寄到家里面来。然后他可能会请姐妹淘传一些说啊，你老公真好，你真的好爱你老公这类的假讯息。或者每隔五个字念一个字的那一种。就是唐诗，好多招，我今天学会了。谢谢两位，恭喜你们的招。所以你从来没有。因为看他简讯而生气过。我看他简讯，因为他看我简讯，一开始我会不是因为他会改我的以前啦，他会改我的电话号码或干嘛什么，把他删掉，这我讲过嘛。嗯。但是我有生气，就是说你看完我的简讯你不告诉我，因为你不告诉我的情况下，有的时候他以为没有简讯，我就以为没简讯进来，对，我在等通告或是干嘛什么的，我就会觉得说，哎，你怎么不跟我讲一声？这个就。感觉很不好。OK， 他会忘记，但是我不会忘记，我一定会告诉他。有办法相处就好了。嗯，每个夫妻有每个夫妻自己相处的方法。啊，到目前为止已经揭晓了名次当中呢，辉哥应该还是大家众望所归的第一名。嗯，应该是，对，应该是吧。可是你觉得你在演艺圈跟他们不熟？你不要客气了，没有，真的，不熟可能比较有人不好意思给你负分。对，哦，所以有可能这个也是很分数很高的原因哈。妖怪，我们来看第一名。好的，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名到底是，请看。没有人给你负分哦，只是调查。所以你分数高是因为这因为最近台风季节吗？种菜的关系。好，我们看一下许杰辉的票。许杰辉，辉哥，辉哥吧，辉哥，辉哥吧，许杰辉，辉哥。辉哥，许杰辉，辉哥，许杰辉，辉哥，感觉是嫁了一个会赚钱，但是又会种菜的种子，是不是很 perfect？ 当然，我觉得假如有一天我心情不好，他可以模仿个王永庆，或是在模仿个谁谁谁来让我逗我开心的话，我会觉得很幸福。因为呢，我觉得他就是一个很成熟稳重的男人，然后又很顾家、很安定。然后虽然他会喜欢做一些老人家的活动，比如说种花、种树啊，但是我就会觉得，如果是找结婚的对象，好像就应该要是要这个样子比较稳定。有一些票还不错哎，潘慧茹那票还不错，潘慧茹那票不错啊，大牙啦、什么麻衣都不错啊，这都是你不熟的人。可是大家好像对你种菜这件事情印象深刻。潘慧茹妈妈去世的时候，我有去帮忙。OK， 就是在那第一发生的时间，她打电话请我帮忙，我就找很多人去帮忙。所以刚才是报恩的一票。所以你有觉得种菜这条路是走对了吗？因为我发现我种菜之后，我心里面的压力比较没有那么大。每天那个工作，那个我晚上都一定要吃头痛药，我才睡得着。徐熙娣，我跟你讲，因为等一下看完女明星之后呢，我们会请现场的五十位妹妹直接投票。哦耶！我真的很难想象许杰辉在五十位妹妹投票这一轮还会冠军呢。我觉得妹妹们可能比较不会，不会，因为妹妹们可能不知道她种菜的事。现在知道，现在讲一下。而且他们如果有，应该都是小学开始看我的《下课花露米》，所以感觉是熟伯辈长辈了，对，比较稳定啊。好，我们觉得名次应该要前面的人当中，只剩下宋一鸣还没有揭晓哈。对啊，我应该不会跑到最后吧？如果真的最后我也接受了，因为我想这是大家的选择，但是我希望我还是能够中间的，这是我的希望。OK， 妖怪，我们看第九名吧。好的，我们来看一下第九名是谁，请看。
是第四名啊，第九啦，对啊，大概是差不多吧，第九名，对啊，还能好到哪里去？还可以好蛮多的，是，对，可是你在演艺圈当中有碰到过女艺人直接表示说想要嫁你的吗？没有吧，对啊，所以可是有人曾经主动跟你表态示好说想跟你交往的吗？也没有吧。小甜甜啊，哦对，小甜甜，对，是那其就是有一个对啊，只有甜甜而已，没有，那个就是好玩的，对啊，一个趣闻。 OK， 对啊，所以第九名这件事有让你不开心吗？还好，对，还好，还好，会有点失落啦，因为就是我的名次就被辉哥挤掉了，就有点不可能第一的，你没有打第一。我们看一下高山峰得到的票，高山峰吧，毛腾哥，高山峰吧，高山峰吧，高山峰先生，因为他太花了。之前我去，因为我也很少去夜店，但是呢，我去了之后，一定有他。真的加入交在他的手上，我可能也会过得浮浮沉沉的。住宿票多一点，对，嗯，综艺效果。对啊，思嘉竟然会说浮浮沉沉这四个字，有浮就不错了。对对对，应该是沉沉沉沉，四连四沉，对啊。好，所以高山峰揭晓之后呢，现在只剩下第四名跟第十名，这压力大。哇塞，不可能会输给潘若迪吧？潘若迪，哎，没有，潘若迪就有真的输。第一名已经在这边了，没有？第十名就在这个角落，因为我们两个颜色衣服都是一样。对啊，只是哪一种配色吧？你觉得你一定输吗？对，我觉得我一定输。你怎么这么没自信？对，不要这样想。因为很多人不了解这个环境，就像他们觉得我好像是一个很没有安全感的人。会啊，因为工作的关系。搞不好是我啊。不会啊，因为你应该不是你们两个形象是你不太可能的。第十名一定是潘若迪啦，不要真的啦。不是我讲，但如果是我的话，其实你们真的太过分了，哇！我比我的谁？就接受，接受大家。好，来我们看一下。别担心啊。好的。要看第几名？我们看第四吧。好的，到底会是谁呢？请你看。在五十位圈内女明星投票结果当中，到底是有氧天王潘若迪还是戏鱼哥宋一鸣会垫底呢？赶快看下去。正妹投票耍心机，潘若迪悲喜交加。十位男士，我们接受今天最后一关的考验了。现场五十位男士投票，那选谁就把你的贴纸贴在他的内衣栏上就好了。有一位一票都没有，哪有？来讲，真的。潘若迪，你觉得你有几票？大概只有几票而已。你有？因为我们家最近要买跑步机。觉得你一定输吗？对，我觉得我一定输。你怎么这么没自信？对，不要这样想。因为很多人不了解这个环境，就像他们觉得我好像是一个很没有安全感的人。会啊，因为工作的关系。搞不好是我啊。不会啊，因为你应该不是你们两个形象是你不太可能的。第十名一定是潘若迪啦，不要真的啦。不是我要讲，但如果是我的话，其实你们真的太过分了，哇！我比我的谁？就接受，接受大家。好，来我们看一下。别担心啊。好的。要看第几名？我们看第四吧。好的，到底会是谁呢？请你看。OK， 是还不错吧？对对，所以潘若迪最后有人垫底啊。可是潘老师讲真的，你有想说你有什么好最后的吗？对，有点哽咽。其实我不会，我对，而且你输我没有，我没有没有太多的想法，原因是因为就是可能大家不是很了解我的环境，嗯，那我给人家感觉还是不是一个很安全的环境。嗯，潘若迪得的正票跟负票都很古怪哦，就是有一些我们想不到的人。那我们先看宋一鸣的票，再看你的票，好，来我们看宋一鸣的票。宋一鸣哥就是宋一鸣先生，为什么呢？因为我本人跟他演过情侣，虽然是有相差大概12岁左右以上，可是呢，他真的就是一个，应该怎么说，就是很有责任感又幽默风趣，而且本身就是自我感觉非常的良好。那我觉得一个家庭就需要一个这么有自信的男人，才可以撑起这个一个家的责任，而且他又号称是灯塔，所以我相信有他在的地方就有光明。灯塔，那是我自称的吧？对不对？长江后浪推前浪嘛，前浪死在沙滩上。我既不是前浪，也不是后浪，我是海中的灯塔，永垂不朽。
自己讲自己。哦，照着你这段话，你应该排在第十名啊。对不起，承让，谁要加灯塔？刚才讲自我感觉良好，好像是称赞，其实应该不是吧？嗯，对，那是一种自己的自我的催眠跟鼓励。好，那我们看一下最后一名的这位潘若迪的票。潘若迪老师，潘若迪潘老师，潘若迪潘老师，潘若迪吧，潘若迪，潘若迪，潘若迪老师吧，潘若迪，潘若迪老师，潘若迪老师，阿迪老师，他也太啰嗦了吧！就我本身以前就已经是游泳选手了，我受不了我另外一半那边 ，Come on， 来 ，Come on， 动起来，动起来。如果我另外一半是这样，我真的会疯掉。谁想要在家里？来，跟着我一起来，一二一二。谁想要？因为呢，听说潘若迪一天要好几次，我想我体力负荷不了。现在是从安静的嘴巴说出来。连甜甜你都下得了手啊？我没有嘛，我没有才好几次。哇塞，没有，那乱讲的啦，那小众乱讲的，没有。没。他为什么都带着谴责的眼光？不是，如果一天要好几次，那个应该算是夸奖吧？对，因为有的人喜欢这个啊。是。所以你这是名声在外吗？其实没有，其实几次正常人嘛，就是正常人不是都会这样吗？取决你呢。没有什么甜甜，那甜甜没有，甜甜不是啊，甜甜是因为邻居很好朋友啊，这样子。没有，所以你在家中，我是正常的男生，一般这样。你在家中也不会要求另一半做运动，对不对？不会，我老婆从来不运动的人。所以她如果肉松或者是赘肉这些，你都不会烦她？不会。其实就像他们说，你看你刚才讲那些是完全不知道我的状况的。OK， 我从来不叫我老婆运动，我老婆也不运动的人。可是你可以容许老婆身材变形吗？不会，也不会讲他。其实他最近变胖了，你会讲，每一个看过大概都知道他变胖了，但我也不讲。可是我周边的朋友会讲，在电视上面讲他变胖了。不会不会，他因为医生说要怀孕，是叫他吃胖哦，对，叫他吃胖，身体是，对，胖七公斤哎，所以他自己的预料没有错，就是他不被了解，所以他的我觉得是运动关系，没关系也好 ，OK， 运动老师的形象太鲜明了呢，是，对，好，所以今天这个。女明星五十位调查的结果，我觉得比较令人意外，应该是马国碧第三，我们搞不懂这个，我自己吓到，不追上。然后亮哲第六也很奇怪哈。我很高兴，大家不是说他到底是谁，或是怎么的，所以第六名，我觉得真的觉得蛮惊讶。哎，投给你正面票的人当中有林可彤哎。哦，因为我刚刚拍过，当然他知道我的好。我个人觉得还蛮，因为我们演过夫妻什么的啦。是。那我是觉得我们在演戏的状态下，就是相处的蛮好的这样。哦。对。好，那十位男士，我们接受今天最后一关的考验呢。谢谢。现场的五十位美眉要投票了哈。今天调查局加长版，最后重头戏是由现场五十位辣妹投票团票选出他们心目中最想嫁的对象。本次的成员由各行各业、年龄层所组成。我看各位男明星们呢，你们皮可是要绷紧一点喽。麻烦你们十个男生转向你们的背后好不好？我们要投票了哈。好的。十位男明星都已婚了，有的还有小孩了。假设他们单身的情况之下，十个当中你最愿意嫁给谁？选一个人啊，那选谁就把你们的贴纸贴在他的内衣栏里面就好了哈。紧张紧张，刺激刺激，最后的重头戏终于登场啦！男明星们的荣耀之王再次一战，哎，到底谁可以拿下冠军？谁又是最后一名呢？来宾们人人可是有自信啊，个个都是没什么把握的。而今天的结果将又会有什么样惊人的发展呢？到底谁能咸鱼翻身？到底谁又会掉入地狱呢？我们赶快回到现场看看投票的结果。来，藏在这边。好，我们现场的五十位妹妹呢，他们已经把他们的票投好了。我们现在请十位男士先转过来吧。哎，有一位一票都没有。啊，有。来讲，真的。辉哥，你觉得是你吗？不可能的，零票。刚刚第一名，我讲真的哈，我觉得我都比较是有那种长辈缘，我其实很少有这种。你觉得你可能零票对不对？哦，嗯，我觉得应该是我零票。小敏，你觉得你会零票吗？我觉得应该是我吧，因为我们的年纪
我觉得我们跟他们的差距，第一个可能大一点，第二个我们那个小气的形象再加上去，我觉得机会比较高。请问五十位妹妹喜欢单眼皮的男生的举手。哎，那这不是你。喜欢单眼皮而且小眼睛的，你说是中国，像 Jason 吗？ Jason 哦，对啊，那个亮哲也是单眼皮。黄秋明不是单眼皮哦，他双眼皮。哦，他双眼皮，他割的，我缝的。喜欢缝过的双眼皮的姿势。这什么 ？Sorry， 没有哎。所以你觉得你零票对不对？我觉得是。亮哲，你觉得你几票？觉得应该也不多吧。刚刚我觉得小优虽然他的票不重要，但是他的话还蛮重的。我觉得大家如果听到那个，应该会觉得有点讨厌。可是那段话有可能变成是你加分的地方。对啊，不见得，因为他们这个年龄层跟你比较接近。嗯，对啊。因为我是觉得好像听到大家会觉得我好像一直在抱怨我老婆。不会不会不会，你现场看到你这个啊，这个帅劲跟这个肌肉这样子，屈中恒，谢居哥，你觉得你票数怎么样？我觉得我票数应该是普通吧。不要再客气了，国光帮忙。毕竟，对不对？大家也曾经小时候看过我的 Bibo 嘛，对不对？哎，你现在演 Bibo 不用化妆哎，直接演 Bibo。好，许杰辉，你有五票哎，还不错啊，谢谢。涛哥，你的五票是八号，八号在哪里？八号，十四号去那个猴洞的那位。果然猴洞吧，种菜的。二十。二十很不错哎，32、34 ，Thank you。好，这五票是你的哈。是，谢谢。可不可以解释一下为什么投给？我觉得男人要经过一定的年龄才会懂女人的好，所以我觉得辉哥应该不错。哦 ，OK。潘若迪，你觉得你有几票？大概只有几票而已吧，不会零票对不对？有可能零票。有一个人是零票的，对，那应该是我了，因为要从头连贯戏嘛。你有三票，哎呦。我给潘若迪的是四号，为什么投他？因为刚才女明星们就把他选为最后一名哎。今天戴眼镜蛮可爱的。是因为自己健吗？而且我有跑步，所以就是在家里有人就是要叫你要运动，不错啊。是，对，所以其实不一定那么可怕，对不对？对，嗯，好，谢谢。潘若迪，你得到票是四号，22号在哪里？因为我们家最近要买跑步机。14的人啊，好，你还有一票是50号，50号在哪里？哦，跑步机，也是要买跑步机吗？我只是觉得他其实看就是应该私底下跟就是别人觉得是不一样的，私底下不一样，对，他私底下就是好像被认为无聊嘛，对，会觉得好像我的工作生活好像很无聊这样，是。好，所以零票不是你哦，唐志忠，唐志忠零票会是你吗？我很担心耶，不可能呐，不可能，这种年龄层的，因为我觉得，对，刚刚呢，我的本性暴富似乎让大家可以看到，所以我就很担心。唐志忠，你的票数是八票，投给唐志忠的有10号举手。好，10号、11号、17，谢谢谢谢，哇，谢谢。30、39，谢谢。41、45 ，Thank you。38，八票应该算很多吧？三八三九，票很多了，八票很多哎，走，很厉害。还好是实在。现场拉面连环爆料，今天有人得到了0票。35就是一开始被对啊对啊，哦对啊，35。你一开始的时候说没有故意看马国碧，可是你其实认识他的，就是跟之前的印象落差太大，所以选他。你在哪里碰到他？23号。你在这10个男生当中，在夜店跟谁？Jason 哥。他当时表现怎么样？你跟屈哥见过？有啊，而且还见蛮多次的。最多是什么场合？我们调查一下，看看零票的是谁。50个妹妹当中有投票给，请举手，1、2、3，举手。阿 Ben， 哎，阿 Ben 只有4票，还有4票，阿 Ben 有4票。我本来以为我是应该是零票的，阿 Ben 不会零票了，阿 Ben 的4票是3号。谢谢谢谢。然后喜欢的那位9号，怎么3号跑票了嘞？
九号站起来看一下。啊，他已经站起来。九号这位。二十一、四十六，啊，这四票是你的，好。然后宋一鸣呢？宋一鸣也是四票。OK 啊。还 OK 吗 ？OK 啊。屈中恒，哇塞，该不会没票吧？不会，屈中恒你有十票。七个啊，不好意思，投屈中恒的举手，我看看。哇，非常的壮观，哎，不错哎，刚好一桌，喜欢。你看到什么？你看到屈中恒要讲举手了。因为我觉得屈哥看起来很老实，然后就觉得很会照顾别人的感觉，所以色泽你不在乎，所以不要这么举会就好。马国碧，三四票吧。三号都跑票了，我觉得应该我的票数应该不会很高，可是不会零吗？对不对？也很难讲哎，对啊，有一个零分，其实心里面都觉得会不会是我？马国碧，你有四票哈。马国碧的四票来自于六号举手、七号举手、二十八号和三十五号。三五就是一开始被对啊对啊对啊，三十五，你一开始的时候说没有故意看马国碧，可是你其实认识他，对不对？就是跟之前的印象落差太大，所以会选他。你在哪里碰到他的？八仙乐园。两个一起去八仙乐园。八仙乐园会穿泳装，一定是工作，一定是工作。那二十三号，你在这十个男生当中，在夜店跟谁拍过照？Jason 哥。Jason 跟我吗？他当时表现怎么样？他就是我碰到他就是两三次了。然后他本人非常 nice， 就是来者不拒。OK， 还好。好，把麦克风给旁边的二十二号哈。你跟屈哥见过？有啊，而且还见蛮多次的。蛮多次什么场合啊？没有啊，都是因为工作有台的节目。那他正派吗？很正派啊，因为我们就是导播要我们说搂他们的手跟他们拍照，然后他就是会稍微避一些，拒绝你。对，会。所以觉得他还不错。OK， 没有，他是要拿奖秀。好，所以所以剩下我们剩三个人嘛，哈。童昌明、昌明哥还有亮哲，那一定进哦。所以零票的人还没出来。恐怖了。所以零票应该是侯昌明。剩多少票？是不是？零票，我觉得是啊。不会啊，你拿那么厉害。OK 的。侯昌明跟亮哲跟高山峰的话，零票应该是侯昌明才对啊。好，我觉得是哎。侯昌明，我告诉你哈，你有一票。哎呦，还有一票。哇，那零票到底不是零票哎，不是零票，那么厉害的，谁选？谁选侯昌明？那么厉害，哪一位？哪么厉害？报恩哇！他为侯昌明的那位举手好吗？哇！你要问他，你看到什么？就是觉得勤俭持家就很棒。行，他看到钱，他看到钱。哎呦，所以小气你觉得是好事。就如果他是为了家庭的话，就过了更好的生活就 OK。他是很有智慧，漂亮，谢谢你。那如果不要管那个勤俭持家的话，除了他之外，你会选谁啊？亮哲。哦，最帅，长得好看吗？就是感觉很憨厚老实。亮哲跟高山峰之间会投给亮哲是吗？嗯。等一下，那这样不就预告我是零票吗？请坐。谢谢。高山峰会零票哦。也不是说有可能啦，也不是有可能。妹妹竟然是你零票，我的话我就觉得不可相信。可是如果你是零票，你觉得原因是什么？可能洗底还不够认真吧。对啊，洗底这两个字没有啦，我觉得洗底不够狠。我觉得形象还没扭转回来。对，在婚姻这条路上，我也是新手。然后呢，我的为人处事可能还有很多要努力的地方，所以我觉得也不会意外。好，我们调查一下，看看零票的是谁哈。五十个妹妹当中，有投票给高山峰的，请举手。一二三，举手。你是零票，你觉得原因是什么？可能洗底还不够认真吧。对啊，洗底这两个字没有啦，我觉得洗底不够狠。我觉得形象还没扭转回来。对，在婚姻这条路上，我也是新手。然后呢，我的为人处事可能还有很多要努力的地方，所以我觉得也不会意外。好，我们调查一下，看看
零票的是谁好哈。五十个妹妹当中有投票给高山峰的，请举手，一二三，举手。真的哦，我跟你说，今天晚上我会回脸书，然后假装崩溃，再多骗几集通告费。好厉害！我今天晚上一定会崩溃，我已经先预告了。没有想到他零票，零票，因为我觉得他魅力是有在的啊，怎么可能零票？而且还有一件事情就是，有什么事？亮哲虽然不是零票，亮哲的票数超过屈中恒。哇！哇塞，超过十票啊！哇哦，亮哲的票数是第一名。哇！三桌起鸡皮疙瘩，很奇怪哦，这比一干净更还厉害。亮哲得到了十一票，来投给亮哲举手，我看。哇！那个头发很厉害的叔，头发很厉害，头发很厉害，头发。所以亮哲对你来讲是什么？觉得他还蛮体贴的。嗯，因为我觉得他看起来就是很体贴，然后就是对老婆会很好的人。嗯，所以怕老婆这件事情反而对你们来说是好事，是不是？对。对，小优讲的不要信。就感觉他是就是肩膀还蛮。我觉得我们造了一个孽，就是他已经对他的婚姻有一点意见了，然后他了解他在外面的世界还这么抢手。哇塞！哇，回去完蛋了。嗯，每天老都会查更。哎，如果是这样的话，我觉得你回去还愿意吃那个闷亏吗？我们只会活一次哦，你要考虑清楚。对，我觉得你要对你的人生也考虑考虑啊。我本来想说，因为各位前辈在这边，所以我不可能会有什么在这边有什么作为啊。但是，然后我想说，其实对于我太太来说，她其实比较想要看到的是，反正你来上这个通告，然后好像有来，好像没有来一样，然后大家也没有注意到就算了。而现在这个结果好像。我觉得你回去会不会跟你老婆说闭嘴，老子今天拿了十一票，就整个人就突然十一票，就是每五个妹妹就有一个妹妹选了他，对啊，很厉害，不容易不容易，对啊，你有一点不太，目前还不能接受，你是不是觉得你结婚太早？我自己因为前面遇到一些，比如说就当兵啊，又什么什么，其实外景节目那一块已经。给大家印象已经很薄弱了，可能大家已经没有什么印象，然后后面那个作品也不多，所以大家可能很多就像前辈讲，所以是出于你对你自己演艺事业的失望才结婚，就是我觉得啊，相较于前辈们，天哪，太太会想要听到这种不会，不会，因为工作发展不好才结婚，没有，相较于前辈们啊。前辈们，你刚才意思让老婆看，真的，因为你刚才意思就是说你工作不顺，你才结婚呢。对，然后等于娶了一个舞台剧导演，起码保障每次演舞台剧他都可以当主角。对，最后出戏要演一辈子。我已经在去年的二月，我已经在去年的二月决定。讲出这么有深度的话。这是一部费力的戏，是不是？加油！哎，徐熙娣，我讲真的，好像是五十位妹妹的投票结果比较像我们想象中的票，是。只不过高山峰零是没有办法，我没料到他零票。没有啊，我已经想好接下来该怎么做了。披着毛衣这位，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干嘛不投高山峰？比较想投那个亮哲，所以就投亮哲。哦，所以是亮哲把高山峰票抢走了。啊，我觉得不是这样。所以是帅哥终于出现两代之争呢、啊。所以他们是在两个帅哥当中挣扎吧，才会有这么戏剧化结果。就是说，喜欢帅的人就会选说高山峰或亮哲，然后就都给了亮哲啊。没有，我觉得是他们五十个女生都有自己的想法。那他，我不是他们心目中的第一名，应该这样说。就是第一名可能是没有，你很不幸的刚好是第二名哎，结果就得不到任何一票啊，因为第一名就被亮哲拿走了。嗯，那也没办法、啊，他比我年轻啊，不要认。你怎么会讲这种背景？你觉得高山峰是？我感觉这边有一股酸味飘过来，我怎么觉得飘过去？我觉得背脊正凉。我们今天想要勉励已婚的男星们，告诉他们说他们还是有魅力，结果我们失败了，我们一直打击他们，不好意思，谢谢，谢谢吴建仁。你在他心中重要的。
程度是他人生只要有机会得奖就一定要感谢你，对不对？他金钟奖那一刻在电视机前面有哭，他有感谢你吗？立刻去换上别的睡衣。为什么得奖你要换上？因为要帮人家庆功。明天晚上10点，中天综合台，恭喜来了。